近日啊，甲流呈现出上升的趋势，不少朋友开始紧张，一出现咳嗽啊、嗓子疼啊、发热的情况呢，就担心自己得了甲流。那么，如何来判断自己是否患上了甲流？主要看两个方面。第一呢，看流行病学史，如果您和甲流患者有密切的接触，或者呢，是你身边呢有很多朋友同时出现了咳嗽、发热、咽痛等等这些相同的症状，这时候我们就要考虑有感染的可能。第二呢，看临床的表现。甲流呢，除了有呼吸道的症状，比如鼻塞、流涕、咳嗽、咽痛之外呢，它还会伴有一些全身的症状，比如发烧。那么它的这个发热一般在38度5以上。还有呢，恶寒、头痛、浑身肌肉关节的酸痛、特别的乏力、食欲减退等等，有的还会伴有恶心、呕吐、腹泻等症状。